并不是真的路过而已，也不是真的不会想你，全都不是真的，是骗自己。其实还爱你，带着你，我以为我早想清楚，不由自主化保护，又走回头，再看一眼有我的幸福。爱情好像流沙，我不挣扎，随它去吧，我不害怕。爱情好像流沙，心里的牵挂，不愿放下。Oh baby， 让我这样吧，不愿放下。好了，今天的清唱时刻呢就到此结束了。嗯，明天呢我就算是要进入新一个阶段了，然后这个冬奥会的这个阶段呢就结束了，在这里，对。然后这段时间感觉还是过得非常快吧，就是一眨眼就感觉，半个寒假过去了。准确的说是基本上都要过去了，对，然后感觉就是这次冬奥会呢对我来说也是特别有意义的，也带给我了非常大的成长，对。反正这段时间过去了之后要好好记住这段时间吧，然后继续努力，对。然后我想想，其实想说的就差不多是这些，然后还有就是其实现在好像没下雪了吧，已经不是没下雪了，就是雪已经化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在我这个地方呢冰面还没有化掉，对，就是还是挺冷的吧，所以说希望大家还是要多穿点衣服，注意好保暖。还是那句话，不要感冒了，虽然已经说了很多遍了，但是真的是发自内心的想让大家不要生病，因为生病真的会让一个人很难受，并且没有精力去做好自己想做的事情。马上也快要开学了吧，好像有些也已经开学了，希望大家在新的学期都能好好的学习，然后进步，也能获取自己想要的成绩，想做的都能做好。那就到这里吧，我也准备回去休息了，对。 OK， 今天说的有点多啊，那就不说了，下次再见，对。行，拜拜，晚安。